为了避免住宅成了短期炒作标的，政府修法三读通过平均地权条例的限制，司法人购买住宅，不过呢，店面商办厂房不在此限，这让民众质疑说，不给买房，那我就买店，这还算不算炒房呢？位于台南市中西区的这个透天大型店面，以2.8亿元成交，换算下来每坪要164.3万元。因为被买走，运动品牌旗舰店准备结束营业，全馆出清中，占地170坪的店面屋龄6年，2.8亿元成交价为中西区2022年最高价透天交易，稍微贵一点。以当地的实价登录是会略高一点，但是就以它现况、土地、建物的面宽，这个是在区域比较少见的。所以比当地的实价登录行情略高一些是可以合理接受。原地主是一家建设公司，过去为了整合周边建物购地作为建案开发，却在去年8月卖给台南某医药公司，不少人拆。可能政府在去年初祭出限贷政策，司法人购地贷款限缩为50%等因素，才让地主选择转手换现金。而台南市东区卖最好的就是这一栋位于中华东路3段的这个透天店面，76坪多的店面，面宽大，前身是体育用品店，目前闲置。尽管屋龄35年，去年10月仍以1.35亿缔造2022台南东区最高价透天交易。由于1月10号才刚三读通过平均地权条例，将针对司法人购屋采许可制，但商用店面、商办厂房等并非在管制类型，会不会因此卖店面反而成为今年司法人热门的置产标的呢？5年内不能移转，所以导致现阶段他们。就所谓的这些想要购买店面地啊，或者商用工厂的意愿度会增加。政府限制的话，就是跳脱那个限制，商店还是会被变成住宅的感觉。为了避免住宅成为短期炒作标的，政府修法限制司法人购买住宅，却让民众质疑：不给买房，改买店，钻漏洞，是否一样能炒房？记者邱建勋、许琼文台南报道。